好，各位同学，那么我们现在呢，正式开始这节课的内容啊。在这节课开始之前呢，我想跟大家说一下啊，确实啊，我们这个学习语法呢是比较枯燥的啊。那么确实啊，有一些这样的一个编程的书籍啊，他们呢会把这样的一个编程的一些基础知识啊，作为一些形象的比喻，比如说呢，把这个数据类型啊，比作鸡蛋啊，然后呢，把这个鸡蛋装在篮子里面啊，等等啊，这样的一些拟物化的方式来授课啊。那么我在准备这门课程之前呢，也有考虑过这样的一种拟物化、形象化的讲课的方式啊，但是最后我想了想呢，还是放弃了这样一种授课方式，而选择了我们这门课程啊，这种看似啊比较严肃的这样一种授课的方式啊，因为我觉得呢，基础知识的学习呢，它本来就是一个严谨的一个和严肃的事情啊。如果我们用另外一种方式来授课的话呢，会让大家呢有一种错觉啊，就是啊，编程这个事情啊很简单，但是事实上来说的话呢，编程呢并不简单。所以说呢，我们这门课程的授课方式啊，在这个基本至少是在这个基础知识的学习阶段呢，我选择的有点类似于我们大学啊学习这个 C 语言的这样的一种授课方式啊。但是另外一个方面啊，大家也是要知道的，一旦我们啊可以啊非常灵活的啊。运用我们所学习的这样的一些基本的 Python 的语法知识，那么呢，我们呢就可以啊写出千变万化、各种各样比较有意思的程序来啊，这个呢才是我们最终的目的。所以说呢，我还是强调啊，基本语法和 Python 基础的学习呢是一件比较严肃和严谨的事情啊，所以说大家呢一定啊要用一种严谨的态度来对待这个基础知识的学习。好，那么我们这节课呢来学一个新的基本数据类型啊，我们看一下啊，这个基本类型呢叫做啊集合啊，集合呢是用这个 set 来表示的啊。好，那么我们首先呢在学习集合之前呢，一定要明白集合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特性啊，无序。好，那么大家呢可以想一想啊，上节课我们学的是什么，我们学总结了这样的一个序列啊。那么我为什么把序列和这个集合放在一起讲呢，就是让大家有一个非常鲜明的认识啊，序列呢是有序的，但是集合的最大特点呢是无序的。好，那么啊，我们同样啊到我们的 IDLE 里面啊来看一下一个集合是如何来定义的。好，那么啊元组的定义方式呢是这样的一个元括号，然后呢这个序列这个列表的定义呢是这样的一个中括号。好，那么我们说一下啊，集合的定义是大括号啊，或者说呢称为这样的一个花括号。好，那么我们首先呢来定义一个只有数字的这样的一个集合啊，比如说12345 啊。好，然后我们看一下啊，它是不是一个 set 类型的啊。好，我们还是用我们熟悉的这个 type 方法 type 函数啊，我们看一下啊 class set 啊 set。 好，那么我们说了啊，这个 set 呢是无序的啊，所以说啊它和我们之前所说的这个序列啊相关的操作呢是几乎是不同的啊。比如说呢，我们的序列啊是可以通过这样的一个下标索引来访问的，对不对？好，也许呢我们啊想尝试着啊通过这个下标零啊来取这个集合的、啊、第零个元素，我们可能认为呢这里呢会显示出一啊，但实际上来说的话呢它呢是会报错的，因为我们说过了集合是无序的，它没有这样的一个下标索引，这个呢是和我们序列的最大的不同。好，那么同样啊，你连这样的一个啊单一的下标索引取值都不支持啊，更加不可能支持我们所说的这个切片操作啊，这个呢叫做切片操作啊，集合呢同样是不支持的，因为呢它是无序的啊。好，所以说呢这个无序啊是我们刚刚说的这个集合的第一个特点。好，然后呢我们再看啊集合的第二个特点啊，我们呢先不说第二个特点是什么啊，我们来看一个，看一下它的特性啊，比如说我定义一个集合，它有两个一、两个二、两个三，再加两个四啊。好，然后我们看一下啊，我直接回车运行了之后啊，我们会发现啊，两个一变成了一个一啊，然后两个二变成了一个二，所有的重复的元素都被剔除掉了。好，所以说呢，这个啊是集合的第二个特性啊，不重复啊，这个呢是大家需要知道的。好，那么我们下面呢来看一下集合支持哪些操作啊，一如我们之前讲这个序列所支持的操作一样。好，我们看一下啊，第一个啊。
一个集合呢是支持啊这样的一个长度判断的 LEN 啊。比如说呢，我这个集合里面啊有三个元素，然后呢我用这个 LEN 就可以啊得到它的长度三。好，这是第一个。好，第二个啊，我们可以判断一个集合是否包含某个元素啊。这个之前我们讲序列的时候也讲过了啊，比如说啊一这个元素是否啊占这个集合一二三里啊。很显然啊，它运行的结果呢是 true 啊，这个之前我们讲序列的时候讲过了。同样呢，我们呢可以用 not in 看一下啊 ，false 啊，一不是不在一二三这个集合里的啊，这个呢也是支持的。好，那么有些同学呢可能会说啊，你这个东西，你像这样的一些运算啊和操作呢，我们的这个序列啊都是支持的。而且呢我们的序列呢还支持这样的一种索引的访问方式啊。那么这个集合的优势在什么地方啊？好，我们来看一下啊集合的一些特殊的操作啊。我现在呢有两个啊这样的集合，一个呢是1 2 3 4 5 6啊。好，另外一个集合啊包含两个元素3和4。好，那么我现在提一个问题啊。如何啊将第一个集合里面的第二个集合的相关元素给剔除掉，也就是说呢，我现在呢要从第一个集合里面把三和四给剔除掉，这个操作如何做？我们有些同学可能会说啊，老师你问的这个问题毫无意义啊，你这个不是很明显吗？一二三四五六，然后你想把三和四从这个一二三四五六里面给剔除，那我直接啊，我直接写出来不就好了吗？一二五六啊，这样不就得到了我要的结果吗？但是这个问题是什么呢？问题是啊，我这里呢只是给大家讲解这个知识点啊，所以说呢我举了一个特定的例子啊，一二三四五六，然后三和四，要把三和四从这个一二三四五六给剔除。那么在我们实际的程序运行中啊，你根本就不知道啊第一个它所包含的元素有哪些，你也不知道啊要被除去的这样的一个元素有哪些，一切都是未知的啊，是一个动态的，不可能是像这样具体的。所以说啊，我们呢可以用这样一个操作符啊，减法这样一个操作符，然后呢我们啊运行这段代码得到的结果啊将是啊把3和4排除的结果，减法。好，那么啊我们说一下啊，这个呢并不叫做减法啊，我只不过呢是想让大家更容易理解一下啊，这个符号啊减号的作用啊实际上是在啊求两个集合的差值啊，求两个集合的差值啊。关于差值这个概念呢，这是一个数学上面常见的一个概念啊。好，然后我们再看一个例子啊，同样呢是一二三四五六和三和四两个集合，我现在呢要找出啊两个集合所共有的元素，又怎么运算？好，然后我们接再介绍这个符号啊，就是啊我们的这样的一个 AND 符号啊。好，那么这样的一个代码执行的结果将是3和4，我们找出了两个集合里所共有的元素，这个叫什么？这个叫做交集啊，也是数学上面的一个概念。好，那么如果你不能理解我所说的这样的一个交集和差集啊，那么呢就我们就直观一点可以理解吧。这个减号呢就是啊把这个第二个集合的元素从第一个里面给排除掉，对不对？那么交集呢其实呢就是啊寻找两个集合里面所共有的元素啊。好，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个运算啊，一个这样的一个集合呢是1 2 3 4 5 6啊，第二个集合啊看一下啊是3 4 7。好，这样的两个集合。好，那么我现在呢是这个要求啊，我现在要求你呢把两个集合合并成一个集合，并且呢在这个集合里面啊，大家听清楚啊，在这个集合里面不能出现重复的元素啊。好，我们放到我们这个实际事例里面来说的话呢，我们需要啊把这两个集合合并在一起，并且呢不能出现两个三，也不能出现两个四，那么怎么做呢？好，那么我们介绍一个新的符号啊，就是这样的一个竖线啊。好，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段代码的执行结果啊，哎，它满足我们的要求啊，两个合并成了一个啊，并且呢，本来应该出现两个三的呢，现在保留了一个三，
本来应该出现两个四的呢，现在是保留了一个四吧。好，那么同样啊，这个呢，在数学上面呢，我们叫做和集啊，或者呢叫做并集啊。好，然后呢，我们呢打开一个新的这样的一个 IDR 啊，然后我们继续。好，各位同学，那么关于集合呢，我们就先给大家呢讲到这里啊。然后大家呢一定要知道啊，集合它的特色啊，就在我们啊所讲的这样三个啊运算符号上面啊，非常的有用啊。大家呢以后啊，如果要解决类似的啊这种啊差集，然后呢是这样的一个交集和合集的问题呢，你就应该想着啊，可以用集合来解决。还有一个问题没有给大家讲啊，虽然这个问题呢比较小啊，但是呢还是有必要讲一下的。如何定义一个空的啊集合？好，那么空的集合啊，这个呢，按照我们之前的学习啊，空的集合是不是就是这个呢？一个元素都没有，是不是就是空的集合了？好，这个问题我们要善于运用这样的一个 type 方法啊，来观察这样的一个定义所定义的一个类型啊。好，然后我们一起看一下啊。哎，我们发现啊，它并不是我们所期望的这样的一个 set 类型啊，而是出现了一个 dict 啊。好，那么关于这个 dict 啊，我们先不讲啊，这个呢是另外的一种基础类型，我们下节课呢会来讲到这个类型啊。那么现在的问题还是在于啊，如何定义空的这个集合呢？定义一个空的集合的方法啊，就是啊，你需要用 set 这个关键字，然后呢加一个空的这样的一个圆括号啊。这个啊才是定义空的集合的方法。好，然后我们 type 看一下，它是不是 set？好，然后我们看一下啊，哎 set 啊。好，有些同学呢不相信这个 set 是空的啊，那么我们可以用我们刚刚所学到这样的一个 len 啊来看一下啊，我们所定义的这个集合的长度对不对？如果说这个长度啊是零，那么这个就说明它是一个空的集合啊。好，然后我们回车看一下啊，哎，零啊，正如我们所期望的一样。好，那么啊，我们这节课呢就真的要到这里了，我们下节课再见。